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超有趣的超萌鬼鬼秀。话说龙年春节已经快到了，欢天喜地的日子也即将到来，小团子们也打算给大家拜年了，一起去看看团子们都是怎么样拜年的吧。要想小团子好好拜个年，还真的不是那么容易。现场是这样的。拜年的时候也要注意安全哦，不然。拜完年休息一下，奶妈给按摩一下也是不错的选择。当然了，拜年的时候也有不听话的团子，使劲闹腾。拜年现场玩累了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到奶妈怀里来。